受疫情影响，蔡英文的就职演说改在台北宾馆外举行。先行就坐，接下来恭请。有200个嘉宾出席。蔡英文在演说中将两岸关系纳入国家建设工程章节，重新愿意展开对话，但绝不接受一国两制。我要再次重申，和平、对等、民主、对话这八个字，我们不会接受北京当局以一国两制矮化台湾，破坏台海的现状，这是我们坚定不移的原则。两岸关系正处于历史的转折点，双方都有责任谋求长远相处之道，避免对立与分歧的扩大。在变局之中，我会坚持原则，并秉持解决问题的开放态度，负起责任。我也期盼对岸的领导人能够承担起相对的责任，共同稳定两岸关系的长远发展。蔡英文说，能够在这个艰巨的时刻承担总统的重责大任，心中的压力多过喜悦，但他不会退缩。过去的70年来，中华民国台湾在一次又一次的挑战中越发的坚韧团结，我们抵抗过侵略并吞的压力，走出独裁体制的幽谷，也一度走在被世界孤立的旷野之中。但是不论什么样的挑战，民主自由的价值一直是我们的坚持，自助助人、自助人助的共同体意识也始终是我们的信念。未来的路不会一片顺遂，挑战只会越来越多，不过我们是一个在惊涛骇浪中走过来的国家，我们2300万人是生死与共的命运共同体，过去是这样，现在是这样，未来也将是这样。有台灣學者認為，蔡英文在演說中完全沒有提到九二共識，顯示他已經將兩岸關係降級。兩岸關係在整個台灣的這個情境裡面的位階是下降的。那雖然底線是維持，但是在說法上面更進一步呢，九二共識已經完全不提了，甚至轉換的話語都沒有了。他又说，蔡英文在演说中的一些表述是明确表示两岸已经没有关系。他第一次在提到国号，他是讲中华民国台湾，那第二个呢，他讲说是台湾的70年，所以也把整个台湾是一个独立，事实上独立国家的情况是点出来了。台湾其实有这个自己已经存在70年都是独立的了，跟中国大陆没关系。大陆所看待的两岸关系已经是回不去了。